大圣与二郎神合谋，利用轮回转世摘下金箍。二郎神承认无法杀死大圣，他保存着大圣意志根器，并引导天命人掌权6根，让其领悟大圣真正的精神和意志。摘下金箍的方法，就是生灭一族，以天命人重生。孙悟空不再是一个个体，而是一种延续的反抗精神。此时开始倒叙回忆整个西行路。汝因大闹天宫，无以甚深法力，压在五行悟山下。空风斗战胜佛，对应原作第100回，尽回东土圣成真。且习汝隐恶扬善，在途中练魔降怪有功，全忠全实，加深大直通天河差异难落水，对应99回，99数完磨灭尽，33行满道归根。那厮触犯了上天，玉帝立此3世。凤仙郡求雨，对应87回，凤仙郡冒天之雨，孙大圣劝善施礼。那方才该下雨嘞。比丘国国王用1111个小儿心肝做药引，对应78回。比丘莲子遣阴神金殿石魔谈道德，大圣斗大鹏被如来收服，对应77回。驱魔七本性一体拜真如。大圣斗赤灵大蟒，对应67回。拯救陀罗禅性稳脱离会巫道仙亲。大圣斗九头虫，对应62回。一构喜心为扫塔附魔归正修身。大圣怀抱6耳猕猴尸体，对应58回。二星搅乱大乾坤，一体难修真寂灭。金牛精解金刚圈套秘技，对应52回。悟空大闹山兜洞，如来暗示主人公。法台求雨，斩首虎力大仙，毫毛变狗，对应46回。外道弄强七正法，星元显神变诛邪。八戒救三昧真火，稍后大圣，对应41回。星元遭火败，怒被魔擒。唐僧念紧箍咒，大圣3打百宝经，对应27回。尸魔3系唐三藏圣僧恨逐美猴王。悟空仙人参果树，对应25回。镇元仙赶捉取经僧孙行者，大闹五庄观。八戒斗沙和尚，对应22回。八戒大战流沙河，木叉凤法收悟净。唐僧五行山下救大圣，对应14回。星元归正，六贼无踪。齐天大圣与如来手指一游，对应7回。八卦炉中逃大圣，五行山下定心圆。大圣单挑二郎神和哪吒，对应6回。观音富贵问元婴，小圣施威降大圣。大圣大闹地府，化掉生死簿，对应3回。四海千山皆拱伏，九幽十类尽除名。七圣齐聚花果山，平天大圣牛魔王，覆海大圣蛟魔王，混天大圣牛魔王，移山大圣狮驼王，通风大圣猕猴王，驱神大圣鱼龙王，以及齐天大圣美猴王。